你看那里两个蛋，哇，那里还有一堆，快看看，哇，快看看，两个蛋，这是海鸭蛋吧？应该是。哎呀，看看看，不错哈。上次我弄明白了，以前我捡的都是那种，鹅蛋哈，村里那个鹅去下的蛋，所以它会有一些泥。你看这上面多白净啊！这是海里的海鸭蛋下的哈，个头也不大。还有一堆，哇塞！哎呀，这个有点醉，幸亏黄还没出来。来来，放桶里。刚下。快看那里还有两个，我的天哪，今天发财了，光捡蛋就行了。我寻思来赶海，你们快看呀，这不赶海了，捡蛋吧。来来来来，哇，这里还有，你看，这一会儿来有八个了，继续捞着看看啊，目标15个。看那里有一只站立的八爪鱼，老搞笑了。哎呀，不这么明显还看不到，因为这里水很深呀、啊。哎呀，水要进鞋里了。哎呀，我天，这是什么造型啊？你这什么造型啊？非常留下印。看看它是要漂起来要游啊，这一只也不小。哎呀，你看它是一个大石头。哎呀，我貌似看到这里一条爪子，鸡翅白脸的它就吵起来了，应该是一条八爪鱼吧？把手放上面看，看看看，是八爪鱼。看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哇！看看看，它正在逃跑，所以它一点都没有吸石头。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，跑了！你看呀，哇，这个大爪子，这个大爪子，尤其是这一个，这刺身应该很过瘾啊！现在要是带着拉杆啊，我保证两口就给它吃没了。哇，这个八爪鱼不错，这也太漂亮了，收起来啊！嘿，扔桶里，搬搬石头看看。这些地方有白蛤呀，看看石头底下有没有，有没有？哎，一个一个，看看这里有没有？你看这些小螺，这小螺在，哎，看这里还有一个，这小螺再大一点就好了。看这个石头底下，哎呀呀呀，这里也有，不错不错啊，幸亏发石头了，勤快还是有收获的。要是发石头怪累呀、啊。嘿，这里还有，哎呀，你看看看看，这一会儿这一把了，加上刚刚那些，够一盘了吧？哎，看这里还有，不错不错，不少了，够吃了。看这里还有一个，哎呀，太过瘾了！这些地方一看就是有蛤蜊的样，因为旁边太多壳了。不错，看这里还有扇贝，来快捡了它。这里太难走了，好多石头。不错不错啊，这个头还可以，回来造个扇贝吃。看就能看到我，都近了就看不到我了。看这里一个，这里有一个，还一个毛根，哪里？哎，看到了，在这，收了它。这里是不是蛤蜊？好像是壳。我往前走了，看这边，我看这边也有来着。哎呀，可以可以，咱最近这里这个品种，这个品种不一样啊，这是大蛤蜊。美贝，这个是美贝，这个叫白蛤。哎，这个季节啊，就是吃这种蛤蜊的时候。我看这里还有一个。哎呀，怎么样啊？这个这么大呀！哎呀呀呀，这个大呀，越大了吃人越过瘾。现在说，一口吃到嘴里啊，就能爆汁，嗓子哑了。